哎，你们说，如果我让一个村民从几千米的高空掉下来，会发生什么事情？那我们来试一下。丢！啪！我勒个去，毫发无伤，不愧是练过的村民啊，高手！南来北往都是客，不如客官李卷强。欢迎收看本期的阿阳我的百宝箱，我是那个人见人爱、花见花开、车见车爆胎的阿阳。今天要给大家介绍的模组叫做农场贸易 mode。其实这款模组对于普通玩家来说啊，意义并不怎么明显。那至于为什么这么说呢？你们一步一步看下去就知道了。首先是模组中的第一件，也是最有用的道具，它叫贸易站，作用就跟大家开头看到的一样，只要我们往地上一放，稍微等待一会儿，就会有村民从天而降，放几个贸易站就会掉落几个村民，每一个村民都会负责自己面前所属的贸易站。这些村民除了长得丑了点，好像也没有什么不好的地方。哎，不过重点要来了，假如我是一位农业服务器玩家，身上的种子和树木根本不够用怎么办？那你就可以跟这些村民进行对话，通过和他们对话就能打开专属的交易界面，基本游戏内的原生作物啊都能从这里买到，什么种子呀、树苗啊什么的应有尽有。唯一一点不好的就是价格有点不人道，无论是购买什么东西啊，通通都要一颗绿宝石才行。对，你没听错，什么东西都要一颗绿宝石才能换。这时候小伙伴就要说了，哇，又是一个奸商模组。哎，我不开心的时候可以把这个村民解决掉吗？嘿嘿，那这边就由我来帮你们试一下好了，拿出钻石剑就给他来一套百年剑法。不过我们可以发现啊，村民虽然没了，但是贸易站依然存在。哎，我们就会神奇的发现啊，原来村民没了还是能交易的。那所以说村民没了以后，我这笔交易的钱到底去哪儿了呀？太恐怖了吧。而模组中除了贸易站之外呢，还有一些其他的道具倒是挺有用的，就是这个鸡窝和饲养槽。只要把这两件道具放在地上，周围的动物就会获得源源不断的食物。话说我把鸡蛋放进饲养槽里面，鸡蛋会被小鸡吃掉吗？还有就是这三个小书包一样的东西叫做堆肥，红色的可以加速农作物生长，绿色提高产量，黄色可以防止农作物因为踩踏而损坏。先来看看第一个红色小书包，使用方法十分简单方便，对准有农作物的地方右键喷洒即可，这样一来这些作物就会加速生长。第二个绿色堆肥，只需要把它撒在农作物的脚底下，当我们下次踩在农作物的时候就能收获双倍作物，效果杠杠的。而接下来这个黄色小书包是我最喜欢的，众所周知 MC 里面的泥土被踩就会损坏，可你今天要是能把我手上的黄色堆肥给撒到你的农作物上面，从今以后你就大可不必为了一些踩踏事件而操心了，撒上以后随便我在上面怎么踩怎么跳，这片土地都无法被我们损坏，怎么样，这个效果是不是很满意呢？好了，那我们本期的 IM 的百宝箱到这里结束了，喜欢这期视频的小伙伴可以点个关注点个赞，我们下期再见咯，拜拜。